路急速往下冲刷，不仅沿途水沟暴涨，大量雨水排不出去，整个场景犹如水坝泄洪。撞上滨海公路更激起猛烈水花，惊人景象发生在台东长滨。会不会飞过来啊？我靠！居民实在吓坏了，海葵的瞬间阵风威力惊人，民众眼睁睁看着邻居的屋顶被吹走，还有另一边沿海刮起大浪，就连消波块都挡不住，直扑上岸边，猛烈的力道更直接卷走岸边一大块土地，掏空路基。原本公路边的围栏也因此倒塌，而滨海公路的路树更是倒成一大排。开车开到一半，路树应声倒塌，目击的民众吓到惊声尖叫。海葵台风下午在台东东河乡登陆，带来至少15级阵风。另外，从池上往关山，驾驶也是开得胆战心惊，就怕随时都有东西飞过来。而市区景象更惨，铁皮屋、路灯还有机车全都被吹翻，还有民众家中砖墙整片倒塌，散落在路边，紧急收拾。前垂爱子螺栓断落。就连电线杆上锁得死死的爱子都被吹掉，导致长滨乡全村停电。停电户数一度激增到4万多户，台电紧急在风雨中抢修。而海岸公路东河段也同样有大型公路看板摇摇欲坠，以及大型招牌遭到连根拔起。4年未登陆的台风一来，就让东部民众吓到一辈子难忘。记者台东综合报道。